他们说，婚姻是禁锢自由灵魂的枷锁，但我却甘愿用我的身体与灵魂做赌注，将自己困于这狭窄的牢笼之中，成为一名爱情的囚徒，赌你6个月的忠心耿耿。寒野的季节来临，两只生活在婆罗洲热带雨林中的异性官斑犀鸟相聚到一起，各自打量着对方。这是他们第一次与异性相处，二位都显得有些紧张。为了确认彼此的关系，雄性官斑犀鸟带领着自己的约会对象来到了专属于他们的教堂。如果一切顺利的话，他们将再次举行一场隆重的婚礼。因为有一座山洞，所以这里会常年飞舞着大量的蝙蝠，而这也是雄性官斑犀鸟正想看到的场景。来到高高的树枝上，熟练地抓到一只，随后他将捕来的蝙蝠当作定情信物送给了一旁的雌性官斑犀鸟。而事实上，这些蝙蝠并不在官斑犀鸟们的食谱之中。他这样做的主要目的，只是为了告诉对面的那一位，他有能力养活自己的妻儿。在官斑犀鸟们的世界中，一旦认定伴侣，那么他们这一生都不会改变。在确定关系后的接下来的几周里，雌性官斑犀鸟将会做出一个近乎诡异的举动。夫妇二鸟在不远处找到了一个树洞，雌性官斑犀鸟进去打量了一番之后，觉得甚是满意，于是他开始疯狂地扯下自己身上的羽毛，铺在了脚下。这是他为自己即将到来的宝宝所准备的。而失去羽毛的他也并不用担心接下来该怎么办，因为在接下来的半年里，他都将在这个狭小的树洞之中度过。为了避免在育娃期间被天敌所打扰，雄性官斑犀鸟在外面衔来了淤泥，雌性官斑犀鸟将这些淤泥均匀地涂抹在了洞穴入口，直至洞穴入口只剩下了一个小小的呼吸口时，他们才停止了这项活动。这下安全是有保障了，但是树洞中的妻子也是彻底出不去了。失去了自由的妻子，眼下已经完全没有了自力更生的能力。现在的她只能靠丈夫的喂养才能保命。妻子在备孕期间必须要营养充足才行，因此雄性官斑犀鸟并不能随便糊弄，毕竟并不是什么食物妻子都愿意享用的。表面上如今责任好像全都落在了丈夫的身上，但殊不知在洞穴之中的妻子眼下已经忙得不可开交了。在丈夫的外力帮助下，洞穴中的妻子已经成功地诞下了2枚爱的结晶。夫妇俩在开心的同时，任务也变得更加的艰巨了起来。在接下来的日子里，雄性官斑犀鸟变得更加的忙碌，而树洞之中的妻子只能等到孩子羽翼丰满之时，才会与孩子一起冲破牢笼。虽然接下来的路还很长，但是夫妇俩都在砥砺前行。爱虽然不能抵万难，但是夫妇俩相信，相爱可以